没有一点风声，王毅主任同沙利文在奥地利进行了连续2天的谈话。从中美各自发表的声明来看，这场连续2天共计8至10个小时的对话所蕴含的信息量也极大。大家好，我是孤烟木禅，欢迎收看本期节目。日前，我国外交部发布通告，本月10日至11日，王毅主任同美国安全事务助理沙利文展开了连续2天的对话。在这场对话中，有2个值得注意的地方：一是这场对话事先没有任何消息，双方都没有对外公布行程；二是这场对话的地点也不是放在中美任何一国，而是放在第三方国家展开。事先没有对外公布，说明了中美双方都能意识到这场会晤的重要性和价值。为了防止舆论打扰到还没有展开的会议，选择了保密进行，而将对话地点放在第三方国家，则是延续了以往沙利文与中方进行谈话的惯例。一般来说，沙利文与中方在第三国进行的谈话，往往是为接下来的元首对话铺平道路。因此，接下来中美双方高层会不会继续通话，值得观察一下。除此之外，让我们从中美双方分别发表的声明来看，此次谈话的内容也十分值得推敲。虽然双方在声明里都提到了坦诚、实质、建设性等表述，但双方在声明里想要强调的侧重点还是有一些不同的。首先，让我们先从美方的声明来看，在美方的声明里，他们强调了2次中美保持沟通的重要性。第一次是称这场会议是努力保持开放沟通渠道和负责任管理竞争的一部分。第二次则是直接点明中美要保持重要的战略沟通渠道。这说明了什么呢？近几个月来，中美之间的交流现状大家都知道了。由于美国单方面的原因，我们关闭了一些与美方对话的渠道。时间久了，美国越来越着急。美国就是一个这样的角色，当你想跟他好好谈时，他非但不听，你不跟他谈了，他自然就会着急的想来找你谈了。因此，我们这几个月晾着美国，显然是具有成效的。其次，美国还在声明里强调要回到双方元首在巴厘岛会晤时所达成的共识上来。去年11月份，中美元首在巴厘岛进行了一次长达3个小时的会晤。此次中美元首会晤为本就不稳定的中美关系起到了回暖作用，但后续因为美国的一系列操作，例如对台军售、接待蔡英文以及炒作气球事件等等，好不容易回暖的中美关系又开始降至冰点。因此，美方在声明里强调的这句话，潜台词也就是指希望中美双方的关系能回到半年前的原点，抛弃这半年来的一系列不愉快。只不过，这半年来的不愉快能不能一笔勾销，不是美方这一句话就能说了算的。中美之间这半年来为什么不愉快？美国不仅要搞清楚原因，还要痛改前非，回到推动中美关系的正轨上来才行。不能只是简简单单的抛出这么一句话，如果只有这么一句话，那很难不让人怀疑美国这也只是在撇清关系、推卸责任。说完了美国，我们接下来说说我们的声明。在外交部发布的声明里，我们强调了8个大字：中美关系要排除障碍，止跌企稳。这是什么意思呢？这8个字表明了中方已经明明白白地告诉了美方，中美关系充满阻碍。因此，双方需要找到原因，找到问题的根源，共同排除障碍，并且还反映出了中美关系目前正处于滑坡状态。美方需要做出实质性行动来停止这种关系下滑的现状。除此之外，在中方的声明中还出现了这么一句话：王毅主任就台湾问题全面阐述了中方的严正立场。这句话可谓是足够严厉。这说明了我们已经明明白白地把我们有关台湾问题的红线告诉了美方。毕竟近几个月来，中美之间关系受阻的一大半原因正是美方操弄台湾议题，因此中方很有必要借着这个场合，面对面的再把我们的立场和红线告诉美方。要是美方真想推动中美关系，那就要好好听听我们在台湾问题上的立场。最后，中方也同样表示了会继续用好这一战略沟通渠道。说完这些，想必大家都看得出来了。尽管中美双方展开了长达近10小时的交流，但依旧存在着一些难解的分歧。唯一达成共识的，恐怕只有最后双方都提到的同意保持这一战略性沟通渠道。不过，这也算是一个积极信号，只要能保持良好交流，就能防止局势误判。
但保持战略沟通的前提是美方得有这个诚心，要回到推动中美关系的正轨上来，不能再干一些伤害中国利益的事情，否则中美此次的对话也就失去了意义。好了，本期节目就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